红烧鲫鱼，今天用麻辣酱直接焖的，哇塞，好有食欲啊！哇，看一下，这个色泽太好了。平时很多姐妹们都问幺妹儿啊，这个鱼的话用什么焖的？我就是用我们家的这个麻辣酱，川味麻辣酱。看一下，主要是要焖鱼哈，不管是做菜哈，色泽比较好看。这个国庆的话，我们这个麻辣酱活动啊，给大家提前做了。这个大桶1000克2斤。优惠3块，小瓶330克2瓶，优惠2块。它两个克数不一样，口味都是一样的，中辣微麻。我们炒菜少放一点点，它就是微微辣。它不仅是一道炒菜酱，也是一道熟酱，直接拌面拌饭，汤面汤饺直接放碗里面夹馍馍吃馒头啊，都是可以的。我们平时可以做红烧鱼、红烧鸡、红烧鸭、红烧鹅、红烧牛肉、麻辣水煮片、麻辣小龙虾、麻婆豆腐。麻辣冒菜，麻辣土豆丝、麻辣包菜啊，茄子这些啊，除了绿色叶子的菜不用它，别的菜都可以用它，因为它就是万能酱，啥菜都可以做，姐妹们，特别适合我们啊。做菜不好看，做菜不香，做菜不好吃的人一定要去入手，很简单。平时我们就放油、放姜蒜、放麻辣酱，小火炒出红油，放肉类炒菜就可以了。很多人问啊，它跟豆瓣酱有什么区别？其实这个麻辣酱相当于豆瓣酱的升级版。豆瓣酱炒菜它只是好看不香，它不是熟酱，直接拌面拌饭它不好吃。像我们这个麻辣酱的话，它又是熟酱啊，直接放到面里面啊、饭里面啊，或者是放到菜里面都是可以的。配料里面只有植物油、郫县豆瓣酱、辣椒、生姜、大蒜、洋葱，食用盐、豆豉、白砂糖、鸡精调味、味精、花椒、香辛料，保质期18个月。姐妹们啊，趁着活动一定要入手啊！能多囤就多囤，已经2个月没有做过活动了。这一次做了要等好久了，平时没有这个机制啊。不会做的，主页有那个视频教程，红烧鱼，还有鹅，红烧鹅，用麻辣酱烧的。厨艺不够，调料来凑。
这个麻辣酱它就是用菜籽油去炒香的，你们收的货打开都是浓浓的香味儿啊，很好吃。耳朵吃。